阿姨，你好，我在这边摄影，我觉得你穿搭很好看谢谢。我可以帮你拍一张照片吗？我在街上帮陌生人拍照。对，如果经过你同意的话，我才会把它上传到我的网络上，社群媒体。阿姨怎么称呼？不是玉成，雷玉成。玉成啊，哎，田林。田林。您是在国外？是的。哦，是吗？对吗？因为有一种国外的气质这样子。好，看我一张。哇，很棒哎。好，帮我靠上去一点，靠上去一点。OK， 超棒。好，姐姐看我一张。好，看旁边。OK， 超棒哎。哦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